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10月31公司台记台的暗新闻，我是洪敏珍。咱先做伙来关心今仔日的新闻重点。咱的空军飞行官朱冠明不幸殉职，总统蔡英文和副总统赖清德今日是到伊的灵堂表达哀悼。中央大学马来西亚籍的大学生被杀害，即马检调单位已经将嫌犯裁定羁押，总统蔡英文和苏贞昌拢有去慰问被害人的家属。超过13万人来参加今日的冬至大游行，冬至是拢希望通过婚姻转换了后，因未来会当有领养权。上一开始，咱先来关心社会重大案件。中央大学有一个对马来西亚来的查某女学生，去互歹徒押走，先是去互操打，再搁被杀害。即马警方已经把这个4娘的嫌犯移送桥仔头的地检署，嫌犯也被检察官认定讲涉嫌重大，而且有逃亡的事实，已经甲伊裁定羁押。那总统蔡英文甲行政院长苏贞昌今日是拢去向被害人的家属会师咧，讲因会尽全力来协助因处理后续的代志。涉嫌掠走并且杀害东营大学马来西亚籍女大学生的4娘嫌犯，30号警方依照杀人、性侵害者罪嫌，移送高雄桥头地检署。女大学生遗体也进行复检。检方证实，女大学生是在死前遭到侵犯了后，结果杀害。手机在财物也被提走，法院已经裁定扣押。调查全案的相关证据，那包含说被告的供述，那以及复验的结果，以及其他的全案证据。那我们是认定说，那个被告他涉嫌有，生前来性侵被害人，并且故意杀害被害人，那以及强盗财物的行为。因为被害人是外籍学生，总统蔡英文除了向家属表达哀悼，也指示各单位全力协助后续事项。行政院长苏贞昌更加指派内政部长徐国勇、警政署长陈家钦亲身到南部来处理。因为外界批评9月底向手头一摆掠人未遂了后，学校无积极作为，才造成命案发生。教育部即期东营大学校安中心无依照规定进行学校安全通报，会追究责任。虽然学校澄清并无拖延，31下晡校内举办追思活动，校长向家属甲社会大众献失礼，也讲话马上来改善学校安全的相关问题。我们要立刻改善的就是学生的通学路，这个部分必须要社区的帮助，也要市政府的协助。我会立刻做出一个明确的一个调查报告，来请求相关单位的一个投入。9月底，差点互掠走的女学生当时有报警，不过警方一开始却是讲无报案记录，了后才承认讲无完成报案手续。台南市长吴伟霆强调，等待警方内部调查完毕了后，会互社会一个交代。被害女大学生家属已经确定在1月7日暗时来到台湾，即阵规划行商务通道，依照亲像外交泡泡方式入境。家属也经由媒体呼吁，希望台湾司法应严厉定法凶手，防止有相关不幸的事件再发生。记者综合报道。咱的空军上尉飞行官朱冠明，伫咧10月29飞 F-51战机全不幸殉职。今日总统蔡英文甲副总统赖清德是拢行脚到去伊的灵堂表达哀悼。那朱冠明的妈妈是甲伊心内压力拢讲出来，伊是讲甲目屎流、目屎滴。那这只 F-51战机失事最后跋落海进前的画面，今日是公布出来。分析就指出，朱冠明伫咧意外发生的时，有拼性命被控制飞行机。空军第7联队制航基地一只 F-51战机离岛失事跋落海，上尉飞官朱冠明不幸殉职。总统蔡英文、副总统赖清德31拢前往台东殡仪馆悼念。蔡总统伫朱冠明的生病经历榜前停留，听空军司令任浩基介绍朱冠明第一站精彩军中生活。蔡总统慰问朱冠明的家属，表达国家失去英才的悲伤。朱妈妈一时情绪激动，向总统讲：身为飞行员家眷，内心非常艰苦。每个飞行员都不认识，每个飞行员的太太都很清楚。朱冠明的家后穿顺其红色的飞行外套，抱着拄满1岁的查某囝徛伫灵堂。蔡总统慰问的时阵，佫较是一度哭甲袂当讲话。蔡总统摸朱冠明查某囝的头，佫打朱冠明家后的颈甲头，希望家属节哀，并且答应要求国防部尽全力协助，请家属安心。另外，战机失事原因，军方当继续进行调查。有民众就提供监视录影，翕朱冠明驾驶 F-51战机对海前的最后画面，看到飞行机先是飞飞，随后机头有淡薄仔翘
起来，搁恢复平稳姿态。前空军副司令张彦鼎分析，飞行员想要挽救，无要互飞行机坠海，也毋过推来无够，油源无法度升起来。发动机一个失效，另外一个发动机没有办法维持它的推力，它的机头整个就向下，陷下到最后面没办法控制。张彦鼎指出，当飞行机往下面坠到最后的关头，飞行员才会当选择单下跳伞，伞还未完全开，人就高速滑落海，安尼就可能对飞行员造成大程度的损伤。记者综合报道。关心台海的情势，这个月中国的解放军就有25天就派军机驶来台湾。总统蔡英文伫咧顶个月指示国安会做专案小组了后，今日是搁一届表示，维护台海的和平稳定，也搁有深化台美的关系，意志未改变。中共军机一直侵扰台湾，军事媒31个记录到有中共军机入侵咱西南空域，和空军广播驱离。在美国空军广播为台湾西南空域高度4000公尺中共基地注意，你进入空域，你向我飞行安全，立即回转脱离。昨个中共军机侵入的天数总计至少25天，和空军广播驱离84摆，也创下今年一个月内底上侪摆。随着两岸关系愈来愈紧张，总统蔡英文31召开国安会议，对台海问题做出裁示，要求国防部甲国安会做出万全的准备。我国也将持续强化防卫战力的现代化，提升不对称的战力，推动国防自主以及后备动员制度的改革，以因应对岸军事扩张以及挑衅。除了强调未对中国退让，另外因应可能的外在威胁，总统蔡英文也要求警政署甲海巡署这单位全力戒备。警政署是统领各警察机关，即日起成立第3期联合指挥所，加强保安同步应变。在台美关系方面，蔡英文强调会继续深化并且稳固台美关系。无论选举结果为何，持续深化与美国共和党及民主党之间的关系。争取美国跨党派持续对民主台湾的一致支持，就是我们推动台美关系发展的首要目标。总统蔡英文指示国安会、外交部甲驻美代表处继续加强对美国外交工作。另外，面对两岸关系变化，总统府搁再讲愿意在符合对等尊严的原则下，共同促成两岸中间有意义的对话，也呼吁北京当局负起相对责任，早日促成实现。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咱关心国内 COVID-19 的疫情。今日台湾增加一个对境外带病入境的确诊个案，伊是一个60岁对印度回来的查甫人。最近真侪人也关心讲流感疫苗的安全性。那即马伫咧家人就出现一个富人人伫咧做生老肺的预防射以后，身体所出现麻痹，而且佮鼻无鼻等等的症头。即马伊个人是伫咧加护病房观察治疗。国内31新增一个境外移入新冠肺炎病例，是60岁本国籍男子，日北自印度回来，入境时主动通报有症状，目前住院隔离治疗。除了前后2排8名乘客列为地处隔离对象，江班机或者航空机组员11人因为无穿特别防护，也爱地处隔离。有3位是在国内啦，另外有8位已经离境了。还留在国内的那3例，对，我们就会列为居家隔离。另外，自流感预防社发生不良事件，搁增加一件，家人一名54岁妇人人住入长庚病院加护病房。伊25注赛洛菲疫苗，9天了后出现末梢神经麻痹，刷落来搁食无味，脚趾片酸痛。院方初步诊断是一种急性周边神经病变。指挥中心表示，敢是甲疫苗有直接关联，等待进一步的研究。还需要去做进一步的排除哦，比如说它有没有因为其他的病毒或是细菌感染所造成的啊？这个也是需要再做一下进一步的研究。指挥中心最近规划经济泡泡，和重要商务人士入境，会当免去地处检疫。指挥官陈时中指出，爱达到2条件，除了确定来台必要性，也会检视来台了后所有的防疫措施，敢是做到。第二是要看它这里面的过程的流程，好，到底符合完全的动线分离，好，然后隔得很清楚，倒没有说特定的怎么样，这是2件事情。如果你纵使是很重要，但是你完全没有办法配合防疫的话，那也不行啊。
针对日本政府宣布对咱国疫情警示为3级降为2级，指挥中心表示，咱国民众去日本无需要提交 PCR 证明，入境了后免接受采检，不过也是需要自处检疫14天，并且无开放一般观光，保证台湾无拍算对日本做类似的规范。记者综合报道。现此时，伫咧全世界去挖到新型冠状病毒的人超过4550万个。伫咧南美洲国家秘鲁，最近去挖到的人也直头增加。已经有要过90万人确诊啦。当地政府是打算对11月份开始，甲一寡公共场所关起来。欧洲这边疫情也不哩严重，即马标准的政府已经下令对11月初2就会开始封城。海报边世界拢是生水的人，南美洲国家秘鲁为放宽限制了后，8月中旬开始疫情豆豆稳定。也毋过最近几天新冠病毒增加病例又搁开始增加，感染的总人数强达90万人。对此，当局打算为11月开始关闭酒吧甲电影院，禁止民众伫万圣节到梦园对悼死者，搁要限制教堂、博物馆甲海报的开放。Hemos tenido semanas y meses de buenos resultados, no cambiemos esta tendencia por irresponsabilidades de nosotros mismos. 离疫情严重的欧洲各国过去几天拢咧宣布严格的禁令，比利时因为30创下一天新增患者到23000多人的新冠纪录。总理德克鲁嘛宣布封城，为11月初2开始关闭所有唔是必要的商店，而且维持宵禁。Y parvenir, c'est clair que ce sera un effort de longue haleine, un effort collectif, mais un effort de longue haleine. C'est pourquoi ces règles seront d'application pour une période de 1 mois et demi. Les règles entrent en vigueur à minuit, la nuit de dimanche vers lundi. 连续2天创下一天确诊人数新冠的西班牙，累计超过118万人感染。政府宣布紧急紧急状态，实施宵禁15天，引发到民众的不满，上街路示威，更加警方爆发冲突。那是澳洲，因为疫情豆豆稳定，疫情上严重的墨尔本为28放宽封城令，真侪商铺拢开始恢复营业。即马当局阁计划为11月开始进一步放宽限制。记者陈松整理报道。来看美国总统选举只剩4天，今日Trump和拜登拢伫咧美国中西部造势，这么因两个人对美国伫咧抵挡新型冠状病毒的做法态度是天差地。前一阵嘛 ，New York Times 报道拜登的后生北起红逼出伫咧中国进行秘密贸易，即嘛也传出讲这个消息根本无影无迹。美国总统大选剩无到几天，总统川普的行程是去密西根、威斯康星甲明尼苏达。除了伫密西根批评美国的医疗系统，反驳政府公卫专家的意见，坚持为着病毒了后会治疗好，而且阁产生抗体，嘛阁一摆承诺会伫未来几礼拜生产新冠病毒的疫苗。There will be no school, no graduations, no weddings, no Thanksgiving, no Christmas, no 4th of July, no Easter, no nothing. There will be no future for America's youth. Under my plan, we will deliver a safe vaccine to the American people in just a matter of weeks. 共款到明尼苏达投票的拜登是批评川普放弃对抗疫情，讲川普不应该攻击医护人员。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is accusing the medical profession of making up COVID deaths so they make more money. Doctors and nurses go to work every day to save lives. They do their jobs. Donald Trump should stop attacking them and do his job. 除了两个人对疫情的态度无同，之前《纽约邮报》报道讲，拜登的后生杭特伫拜登做副总统的时阵，捌甲乌克兰中国的企业甲生理人有秘密的交易。这个消息一度纠加拜登的支持率。即马 NBC 美国国家广播公司煞报道，表示这个情报内底所讲到的情报机构甲资讯来源拢是假，佮表示香港的《苹果日报》嘛有参加做假新闻。伫香港一团媒主席雷迪英的私人助理马克西门，嘛伫推特承认甲回事咧，讲这是用1万块的美金请人来写的假新闻，佮宣布为此来辞职。
伫原本报道这个新闻的《纽约邮报》一度和推特用违反政策做理由来封锁小号，一直到推特的代表人出席国会听证会，和共和党的议员批评是咧打压保守派，推特嘛伫31解锁《纽约邮报》的小号。记者来从整理报道。过来镜头转转来国内关心咱的政治消息。台北市长郭文哲最近针对明年台湾特别开放有吃肉精的猪肉就来台湾这件代志，和中央政府起批评。今日是要求农委会主委陈吉仲得爱具体说明讲，未来到底要开放偌济猪肉，也个有这猪肉的源头要安怎标示，也个有边境要安怎管控，全部就爱讲好清楚。政府开放有来自猪肉进口政策，台北市长郭文哲搁较讲上，农委会主委陈吉仲要求中央应该爱将政策讲好清楚，批评指评行政院秘书长发函，就爱地方政府修改零检出食安条例，不是好的政治模式。那我就直接问那个陈吉仲，你认为1年后全世界会有多少含瘦肉精的猪肉输到台湾？他先回答这一题：源头管理怎么做？边境管理怎么做？后面进来后怎么管理？你到底中央政府现在方法是什么？汤市议会33通通过修订食安自治条例，针对提供予人食的肉类，若检出3肉精，违者上悬罚10万。被开头是连夜对中央政策开出第一枪。汤市长郑文灿也呼吁中央出面建立全国统一标准。食安问题要有全国一致的标准，毕竟进口跟流通是没有界限的，所以我想最后还是要由行政院来讨论。另外，双北将集运环状线经营权，郭文哲提出2线换一段，将佳人集运万代线予新北市，换台北市经营环状线，也毋过新北市长侯友宜无认同。3年到了，我们就自己拿回来自己经营。这一段时间非常感谢柯市长给我们很多的指导以及建议。这个讨论无解的，这个我建议还是请林佳龙部长出来就大家协调。郭文哲表示，北市已经发文予交通部，可能会先派处长到2市进行沟通，取得一定的共识了后，才会当有进一步的讨论。记者综合报道。即阵有立委接到民众的陈情，讲金门酒厂伫咧中国厦门的分公司，伫咧这个月初1，也就是中国的国庆和中秋节，有杀出有些这加国同庆的广告。金门酒厂的公司今日是回应讲，这只是一种行销的方式。立委是批评金门酒厂公司根本是看家己无，伫咧巴结中国。大红的底色搭配金色标语。加国同庆，也有金门高粱。最近伫社群软体微信流传的这2张广告文宣，主要是欢庆中国11国庆，也毋过图的署名却是金门酒厂，这互部分的民众真惊吓，遂向立委陈情，质疑金门酒厂伤亲中。欧阳娜娜登上中国国庆晚会大唱《我的祖国》而引发争议。在微信，我们的金门酒厂居然大肆宣传有金门酒厂的 mark。又有我们的58度 C 的金门高粱酒，家国同庆。那么我要问，你是在庆祝哪一个家，庆祝哪一个国？民进党立委陈定辉指出，金门酒厂是公营事业，属于金门县政府，也毋过广告文宣却牵涉两化政治，呼吁金门酒厂甲金门县政府上好，拢爱公开讲好清楚。国民党立委陈强典认为，这是单纯的商业行为，希望有心人士唔通进行政治迫害。你到美国去，然后庆祝美国的独立纪念日，你说要祝美国独立纪念日快乐。这样就表示你不爱台湾吗？金酒公司是金门人的资产，然后也是中华民国引以为傲的这个品牌，我们金门人都会共同捍卫金酒哈。那商业活动就让它照商业活动走哈，实在没有必要这样子。对文宣涉及争议，金酒公司声明是金酒厦门贸易公司对市场销售规划的真济行销方式，无特殊的考量。金门县府回应尊重金酒公司的商业行为。金门高粱受到全球华人的介意，高粱酒也属于全球华人，其他无加做回应。只不过最近中国军机一直扰台，月初才拄发生台湾艺人欧阳两等人登上中国国庆晚会演出等争议事件。即马金酒文宣黄执旗染红，真受到关注。记者综合报道。今日伫咧台北市政府的广场的这个广场，这非常的闹热，因为有超过13万人的同志伫咧遮大游行。同志团体是希望讲同婚专法通过以后，会当保障下国婚姻和同志家庭伫咧领养囡仔的权利。
伫大片彩虹旗飘扬，2020冬季大游行，伫台北市政府前广场正式起步，达到13万人集结。不少民众走彩虹旗，伫夸大的街头舞服装参与冬季大游行，进入第18年。今年游行的主题是成真之美，希望台湾社会无分性别年纪，都会当找到家己的身份认同。成人之美也可以解释为生而为人的美好。如果这个社会已经够友善，则生而为人不用感到抱歉。国家祈祷早餐会的事件，我们也呼吁这些反同的宗教团体们，不要再把同志塑造成为一个共同的敌人。台湾伫2019年5月通过同婚专法，同志团体认为，跨国同性婚姻有缘拄着障碍，目前台湾有超过300个同志家庭却家伫领养规定，同志伴侣无法度共同收养，命令囡仔配偶离散一个单地。同志事实上是可以生养下一代的，因为性平教育事实上还是遇到非常多反同团体的阻拦。现场也看到朝野政党出现游行，挺同志大游行。民进党强调，落实18岁公民投票权，时代力量推跨国同婚法案。民主。年满18岁的朋友，大家都应该要享有决定自己未来的权利。这个跨国的伴侣们，他们只能登记伴侣的情况下，但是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其实他们都处于分隔两地的状态。我们认为小孩子呢，最好的话就是生活在有一个爸爸、一个妈妈的家庭里面，这个爸爸妈妈的角色跟功能其实不太一样。后一代幸福联盟认同同志团体有游行的自由，不过也再次表示家庭由一夫一妻组成立场，批评政府无尊重2018年同婚公投结果。记者综合报道。公视台记台平行人生的新闻专题，今日要带观众朋友做回来看白色恐怖受难者杨国武伊起落的一生。杨国武伫咧18岁时被政府以参加叛乱组织的罪名去互关伫咧绿岛。伊讲真若人生毋捌出现白色恐怖，伊要做一个戏剧家。咱做回来看伊的故事。70年前，差不多嘛是这款黄昏红霞景致。杨国武伫咧绿岛新生奋斗厝强制劳动过一段落，返去牢房，伫家面床卡的 violin 摕出来下一条，靠着脑子气，风声之决，烧透满腹的心酸。杨国武伫伊18岁时去互警总伫册包内底抄到战争和和平，也阁有土地改革的册，转去互伊参加叛乱组织的罪名，判去绿岛关10年，一直到伊28岁时才去互放出来。我出来了嘛是去国家档案局找资料，有关于我个人的安尼记录正本，杨过你今仔日偷讲2本话，今仔日烫车我摕无穿衫，拢甲你写呢。一本遮厚的迄个，敢若日记就对了，迄嘛拢影出来。参加了后，杨国武调整心态，对小生意做起，刷来开纺织厂、制药公司、生物科技公司，搁要入选全国10大杰出的企业家。伊伫咧伊68岁时，开始甲伊憔悴的历史真相写出来。即摆毋是讲要有心情讲要来报复啦，要安怎无，拢无，已经是作平时。像讲这个真相，历史的真相。真相只有一项尔嘛，莫搁看，伊硬看，加害者无半个，加被害者是，台湾拢是被害者，安尼都毋对啊。每年杨国武就90啊，即摆伊头毛喙鬚白，目睭也蒙雾啊。伊讲，若阵人生毋捌发生白色恐怖，伊会是一个戏剧家。用戏剧来演悲剧，10分来讲一个故事，8个故事把这个拢甲串联起来，用 musical 哈。我哎呀，我心是这个也无机会通吼
希望无法度伫台顶的台湾歌谣，甲伊的老师简国贤先生伫咧228发生以后，袂赴搁再搬合作拼的这出戏，互人看到社会上善食和好假的命运是天差甲地。毋过行过这的风风雨雨，伊简单毋望时势会当透过伊的册，对白色恐怖有搁较全面的认识。记者阿敏金张水台北报道。明仔载天气天气变化啥款，咱做回来看各地详细的气象资料。北部温度上低21度，上悬30度；在中部温度上低20度，上悬30度；在南部温度上低21度，上悬30度。再来，伫东部温度上低20度，上悬28度。金门、澎湖、马祖19度到27度。感谢乡亲收看今日的下暗新闻，我是敏真，咱再会。